了门，关了窗，熄了灯，闭了眼，爷爷老板当小三去吧。哎呦我的天哪，哥哥我想当小三。明白了明白了。你就像山里的雪，莲花，就像山里的雪，莲花。遇上你们是我的缘，真的，帅哥姐们，我很幸福，很快乐，很开心。难听了，太难听了，好尴尬。但是我已经就是，我感觉就是，虽然我没有给我们亲妈妈唱过歌，但是我感觉现在在我干爹干妈妈面前，就像给我的亲妈妈唱歌一样，我感觉我一点都不紧张，一点都不害怕，就是很轻松很自然，就是很。就给你们就是很亲切那种，我觉得我随便唱的那种感觉，随便发挥自我的那种感觉，知道吗，姐们？真的，其实我知道我声音很难听，但是我在你们面前，我觉得就在我的爸爸妈妈面前唱歌一样，就是我在我爸爸面前，我就是我感觉我做错事啊什么都没事那种感觉，知道吗？所以我觉得我在你们面前唱歌，我真的一点都就是不紧张，我真的我敢这样子，真的我真的跟你们就是。就是有那种就说不出来那种感觉，反正我也没有文化嘛，就是不会表达，就是唉不会表达，就是越唱越好听是吧，是吗？真的越唱越好听吗？真的越唱越好听吗？阿泽晚上好，晚上好，家人们晚上好。还是希望找到你的亲妈，我会的，家人们，我会的，我会的啊，我会的，我也会把我的亲妈妈找到。你们的姐妹儿，我会去找你们的姐妹儿，好不好？去找你们的姐妹儿，然后让你们说一说她，让你们说一说她。姐妹儿就是，我不知道你们应该叫她姐姐还是叫她妹妹，你们就说。你怎么能把我们的阿子，我们的女儿，从那么小就把她扔，就是丢在她爸爸那里就走了呀？你们就这样子批评她好不好？好吗？这样吗？好不好？你们就把我批评我妈妈，找到了你们就说，你们怎么舍得把我们的我们可爱的女儿扔在那山上？好不好？不是伤心的事，我就不说了，不说了。虽然我现在没有我亲妈不在我身边，但是你们就是我的亲妈，真的，你们就是我的亲妈，比我亲妈还亲妈。有可能我亲妈都不知道我现在有那么多叔叔阿姨，对不对？我现在我基本上我直播间里面叔叔阿姨都知道我有很多叔叔阿姨在关心我，有可能我亲妈都不知道有那么多叔叔阿姨在关心我呢，对不对？对不对，家人们？对，我们要先说点开心的事。我们呢做事要一步一步来，好不好？我们呢做事一步一步来，可以吗？干爹干妈吗？我们要做事要一步一步来，好吗？然后呢，现在在哪里？我现在还在三亚。但是我想回，如果哪一天我突然就回去了。你们会怎么想？但是呢，我相信我，虽然我做了什么选择，你们都会支持我，对不对？不管我在哪里，你们都会支持我，对不对，家人们？你们都会支持我，对不对？阿子一定要加油！好的呢，好的呢。你们不管我做什么选择，不管我去哪里上班，只要但是呢，我不去乐山了，家人们，我不去乐山了。除了乐山，不管我去哪里上班，你们都会支持我，对不对？只要阿子开心快乐，你们都会支持阿子，对不对，家人们？对的，扣个一，好不好？
哇，你看吧，我那么多叔叔，不管我在哪里都会支持我的。谢谢我干爹干妈们，谢谢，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老家不支持，不行，不行，不行，我不要，我要你们要一直支持我，知道吗？你们不支持我，我就不开心了，我就伤心了，我就觉得，哎呀，我妈妈再骂我了一样，我就不开心了，知道吗？所以呢，你们说，阿紫你回老家，我就不支持你了，不行，我不同意啊，我不同意，我不同意，知道吗？支持喜欢你，好的呢，好的呢，谢谢你们。回到酒庄上班，我不会去酒庄上班了，帅哥姐们，因为我不会去酒庄上班了啊。什么原因呢？我也不说了，你们也很多都知道的。真的，我也不会去乐山上班了啊，我也不会去乐山上班了，因为我知道很多人的就是他们的很多这种想法，还有这些。我虽然我不说，但是我很明白很清楚，知道吗，家人们？哪里适合你就在哪里发展。好的，对，只要阿紫在哪里过得好就可以了，对不对，家人们？只要你们的宝贝女儿在哪里过得好就可以了，不用说，我们都知道。对，不用说，你们都知道，你们知道的扣个一来，家人们。阿紫为什么不在乐山上班？你们知道的扣个一，好不好？只要你们宝贝女儿在哪里上班，只要开心就可以了，对不对？只要开心就可以了。其实我以前一开始的时候，我好喜欢乐山，好喜欢在乐山上班，知道吗？但是我觉得就是现在的话，就是不说，秘密不能说，不许回大凉山，不许回大凉山，是不是？离开伤心的地方，对，对的，对的。啊，只要多学习，好的了，我要学习，我要学习，我要学习电商，我要学习很多很多，我要学习文化，我要学习电商，我要学习，我看一下，我反正我要去学习很多东西，但是我要一步一步来呀，家人们，如果我不一步一步来的话，你看我的脑壳就那么大，我还要装着我的叔叔阿姨，我还要装着很多事情哇，装在你头里，装到头里，装到头里，我的头都要炸开呢。这样的话，我要一步一步来，我要一样一样的东西来，好不好？是阿紫是金子，撞哪里都会发光，不是金子。我们就是有些人呢，我们也不要在我的直播间里面提了，知道吗，家人们？有些人呢也不要在直播间里面提了，因为提了的话也会让别人误会，知道吗？我不希望就是打扰到人家的幸福和就是那种你们懂的，懂得扣个一，家人们，你们懂的。就是我你们也知道的，你们宝贝女儿再怎么样也不会去，我做不出来那种打扰人家幸福呀、拆散人家那种，知道吗？所以你们有些人就不要在我直播间里面提了，知道吗？知道吗，家人们？都是我的好哥哥，我就放在我心里面，就一句话，都是我的好哥哥。给一老婆的小三知道，哎呦，我的天呐！哥哥，我想当小三，不知道是哥哥还是阿姨，这位谁？一个人一直勾一杯酒一夜，一下子别。